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呢，我带来一个比较特别的效果器的教程。前几天呢，群里面有个朋友问我一个叫做 Mastering the Mix 的这个效果器这个套装，那怎么使用？我之前呢没听过这个效果器，当然更没有使用过了。既然群里面有朋友提出来嘛，我就安装了这一套效果器，然后用了一下，感觉挺有意思的。但是呢，这个网上呢，好像这个教程啊几乎是空白。我研究了几天以后，把自己的一些使用心得和对这套插件的一个理解给大家讲解一下，希望这个视频呢可以给大家一些使用方面的一些指导。我们这期视频呢，先说它其中的这个叫做 Animate 的这个效果器。Animate 这个效果器呢，怎么说呢？它其实就是一些各种各样的一个激励放在一起，低频的激励有高频的激励，也有一些声场的一个扩展的作用。它分呢四个选项，分别用不同的颜色去代表。左半边呢就是它的输入音量啊，右半边呢就是这个阈值和输出音量的调节。这个大的这个呢就是一个阈值啊，所有的都是一样，左右两边的区别并不是很大，它下面的这个参数的调节呢是不一样的。比如说这个叫 expand 这个效果啊，它下面就涉及到了 knee radio 还有启动时间和释放时间，但是 punch 呢它就没有 knee 啊，只有 sensitive。 ignite 呢它只有一个启动时间和释放时间调节，然后 grow 呢它就有一个宽度的一个调节和一个启动时间和释放时间的一个调节。好，这边呢是一个输入的音量，这边是一个滤波器啊，这边是调整阈值的啊，这边是调整输出音量的啊，我们一边听着歌一边去调节。它其实呢就是你可以通过这个滤波器啊去调节你要激励的这个频段，然后通过这个阈值设定在什么情况下这个效果器开始启动。这边你可以就像压缩器一样去理解它，其实这是一个干湿比啊，到 100% 这个位置的时候，其实它就是失声已经加到最大了，如果你再提升的话，完全是对失声的一个强制性的一个提高啊，可能会有一些消波的一个情况的出现。但是呢我们这边可以单独的去监听这个效果，点亮这个耳机的这个按钮呢就可以单独的去听这个效果的声音啊。我们来讲一下 punch 啊， punch 其实是差不多的啊，这个 sensitive 呢就是一个灵敏度啊，还有一个启动时间释放时间，这边没什么好说的，我们听一下它这个是什么感觉。这边有一个监听模式，如果你点到 M 的话就是 Model， 就只听它的中置声道， S 呢就是 Side， 那就是听它的这个旁置声道，可以分别的切换一下，对比一下这个效果在不同声道方面的一些表现。下面这个 Ignite 呢，我们看看是一个什么样子的效果。Thank you.
Grow 的话就是扩大这个音频的一个声场，当然你可以通过这个 Filter 啊滤波器去调节扩大哪些频段的一个声场。总体来说呢，这个 Animate 呢，它的主要作用呢，就是对这个音频的一种各个方面的一种激励。但是它有一个很好玩的地方，就是它自带的一种测念的一个功能。这个阈值的话，你就可以通过信号的输入来控制它的阈值。我们开始讲下一个效果器。